竹马破虏归国的第一件事，就是请圣旨要抬副将为正室，只因副将为了救他，以身为解药，并且诛胎暗结。一夕之间，我这个与他有婚约的青梅，成了全城的笑柄。可少年将军却仍旧不肯放过我。他来到丞相府，手持与我私相授受的信物，自认深情。卿仪，陛下允许我破例抬两房正室，我们情谊深厚，我自是不会负你。等我娶完红英，再来求娶你。我被斩断退路，女子名节尽毁。父亲生生呕出血，母亲因急火攻心晕倒。为了父母清誉，我深夜入宫，头颅重重磕在养心殿上。陛下，臣女听闻郡王殿下病危，需要有人冲洗。臣崔氏女愿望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大殿落针可闻，我头抵在冰冷的金砖上，不敢直视天颜。良久，高坐于上的男人红唇轻启，朕准了，明日会有人送达圣旨。我如蒙大赦，面向帝王躬身小步后退，直至出了门。朱红大门被内侍关上，我直起腰板，望着乌压压的天空，一行清泪潸然而下。郡王顾燕青，开国大臣之后，地位超然，可却是个实实在在的浪荡纨绔子。京中风月场所，处处都有其痕迹，贵女们对其厌恶至极，羞与为伍。而今男人昏迷在床，命不久矣。说好听点是冲洗，但明眼人都知道，嫁过去就是守活寡，并且被戳脊梁骨。可我崔青仪别无选择，我戴上面纱，隔绝来往宫女、侍卫鄙夷的眼神，朝外疾走。他们理当如此，女子无美苟合，终身污名，甚至比不得风月场所里的清官人。我刚走出没多远，迎面遇上一对恩爱的男女。男人身姿挺拔，身后大袄紧紧将女人护在其中。我看着这一幕，心脏狠狠揪紧。他们不是谁，正是我的竹马周伯文，以及他女扮男装的副将乔红英。我低垂下头，打定主意要避开他们。可女人身体却好像长了眼。就在我们擦肩而过时，女人忽地朝我到来，纤白的手不偏不倚地扯下我的面纱。我膝盖重重磕在地面，流出嫣红血渍，很疼，可比不上腰间玉佩碎成两半，让我揪心。青仪，周伯文眼神惊疑不定，抬手就要扶我，可乔红英适时发出一声痛哼，他转头将女人捞起，护在怀中。红英，没事吧？你现在有孕在身，当心点。女人满脸娇羞，脸埋进男人胸膛中。周郎，有你真是我的福气。我手握断了半截的玉佩，眼有一瞬恍惚。曾几何时，周伯文也是如此护我，还强塞给我玉佩，赌咒发誓一生只有我一人。当时只叹郎情深似海，而今看来何其可笑。我踉跄站起，头也不回。身后有女人轻声低语：周郎，你要不要去追青仪姐姐？男人嗓音笃定，他离不开我，就算他想，这个国家也不允许。青仪性子骄纵，若嫁给寻常人家，倒也无妨。可她毕竟是未来的周家主母，总要磨一磨。我面无表情，指尖却渗入皮肉，血迹斑斑。原来周伯文知道，他知道他的行为会置我于万劫不复，可他为了自己的一己之私，还是做了。我心脏忽地空了一块，有冷风不断倒灌，通体寒凉。出了宫门，婢女春絮连忙上前搀扶我：小姐，你手好凉，如裙沾了好多血。我没回话，扶着她的手就要坐上轿子。有成群结队的浪荡纨绔朝我吹起了口哨：崔氏女，周将军下面的活可好？如果他满足不了你，可以找小爷们几个。周围行人眼神怪异，冲我指指点点。我这才发现，由于刚才的冲撞，自己面上并未戴面纱。我薄唇轻抿，进入青绸小轿内，嗓音阴哑：回相府。府邸内布满药味，数个郎中进进出出，面色凝重。我见状心下不安，赶忙拉住一个太医：先生，我母亲情况如何？男人神色迟疑：夫人伤了心神，急需100年人参入药。可这人参，我听闻最近陛下将其赏给了周小将军。我眉心拧紧，也顾不得膝盖伤口，
匆匆出了门，起轿去魏将军府。我候在门外，找人朝里通报了一声。所幸这回功夫，周伯文已然回到府中。男人抱着木质匣子，很快走出。青姨、伯母的事情我略有耳闻，这件事因我而起，这人参我自当奉上。我面色缓和，就要接过，可乔红英却先我一步抢走。周郎，由我给姐姐吧。女人状若友善地往我怀里塞，可在视线与我对上时，她嘴角轻勾，我右眼狂跳。下一刻，女人猛地推了我一把，自个儿朝后跌去。崔青姨，你推我作甚？我猝不及防，额头磕在石阶，鲜血淋漓。等再抬头，周伯文已然扶稳女人，朝我投来愠怒的眸光。我挪动视线，女人的皮肤只有轻微的红。崔青姨，周伯文眸光触及我的额头，有一瞬颤动，但又被冷冽取代。念在过往情谊，今天的事我不追究，但你如果再如此善妒，休怪我不让你入周府的门。男人拂袖而去，小心翼翼搀扶乔红英朝里走。我抱紧匣子，声色沉凝。周伯文，我们青梅竹马10余载，在你心中，我就是这样不堪的人。周伯文步伐微顿，没有回头。乔红英隐晦地冲我挑衅一笑，虚弱开口：周郎，我想吃枣泥糕。男人神色宠溺：我这就吩咐下人给你做，不，为了给青姨赔罪，我亲手做给你吃。大门被合上，我晃悠悠站起，头顶血液淌到嘴边，心甜一片。我以前最是喜好枣泥糕，周伯文为了我不惜纡尊降贵，磨了宫廷点心师许久，才习得了这秘不外传的配方。我又记得男人曾向我许诺，今后只给我一人做，可如今连这个约定也被废弃。闻讯赶来的春旭面色大骇，小心搀扶我，眼里愤懑：小姐，崔小将军实在过分的紧，您流了这么多血，他居然狠心到对你不管不顾。我想说些什么，但眼前一黑，身体忽地朝前下坠。意识模糊间，我听到春旭惊恐的大吼。我本能偏过头，那扇朱红大门紧闭严实，一丝缝隙也无。我突然久违地回想到了过去，周伯文和我曾经也有一段美好的过去。那时的少年满心满眼都是我，将我捧在了心尖尖。我皮肤娇嫩，最受不得蚊子，于是男人日日给我驱蚊。我喜爱新奇小玩意，于是男人每天变着戏法从湖商那给我淘来西域的特产。我随口一句兰花真美，于是男人便搜罗尽所有兰花为我栽种。可是这一切是什么时候变的呢？我明明记得出征前，周伯文还紧握我的手，将亲手制作的金簪塞进我手心。青姨，等我回来，我就娶你。我从梦中惊醒，眼神明亮。春旭最是了解我，女人眼神不忍。小姐，我把你带上马车的整个过程，周小将军未曾出过一次面。我眼眸暗淡，强打起精神。我母亲好点了吗？春旭神色迟疑。夫人好多了，可是崔氏的族老都来了，他们要小姐削发为尼。父亲端坐主位，面色发黑。尔等可有把我这个丞相放在眼里？族老们面面相觑，却兀自硬着头皮。女子失节，罔顾纲常。我们清河崔氏身为名流之首，绝不允许族内女子背此污名。更何况崔青姨还是年轻一辈，族中表率，须得给外界给族中一个说法。一男两正事，寻常人家便罢了，但我崔氏女绝不能受此大辱。要么常伴青灯古佛，要么自刎以成全名节。父亲神色不定，母亲在一旁暗自垂泪，忧心忡忡。我望着面容一夜憔悴的父母，挺直腰板走了进去。诸位长辈，我昨夜已经面见圣上，身为崔氏女，我定不会让家族因我蒙羞。稍后圣旨就会抵达，诸位稍等就是。族老们眼神游移，父母凝噎着我，眼有不易察觉的惊惶和痛惜。下人很快来报，我以为是圣上差人送来的圣旨，可却未料到来的人反倒是周伯文和乔红英。小姐，下人欲言又止，最终颤微开口：周小将军带来了一箱物品。他说怕外界人误会你，
特意将你们过往互通的东西送回。众人哗然，我也变了脸色。周伯文他居然狠毒至此，竟然要坐使我思乡受受。我阴着脸来到门前，从未有一刻我如此痛恨过一个人。周伯文拥着乔红英，眼里不忍却决绝。青姨，等我娶你入门，我会好好补偿你的。我定定望着男人深情的脸，过往滤镜碎作一空，只觉得曾经让人欢喜的紧的脸，分外令人作呕。我垂下眸，望向箱内物品，有我闺中与他互通的信件，有我为他亲手缝制的香囊，有我剪下青丝装着的锦囊，有我托人打造的温润玉佩。身后祖老和我父母惊怒交加，靠在周伯文怀内的乔红英一脸戏谑，周围百姓们围了过来，一脸鄙夷，甚至就连乞丐对我也满是不耻。我站在原地良久，眼里所有温情只剩凉薄。春旭，拿火把过来。周伯文变了脸色，想上前阻止，却被乔红英按住。周郎，你现在上前，前面所有功夫可就都做了无用功。男人神色变幻，最后驻足在原地，冷声开口：崔青怡，你敢？我持火点燃，眼里血红一片。周伯文，我崔青怡从此和你一刀两断。我取出怀中金簪，狠狠砸在男人脸上。那是我们的定情信物，我曾带着它烧香拜佛，虔诚叩首，以祈求男人可以凯旋而归。曾经的无数个日日夜夜，我都不舍得让他离身。时过境迁，过往我对他有爱惜，现如今我就对其有多厌恶。周伯文胸膛剧烈起伏，呼吸都是暴怒。男人将簪子用力折断，踩上两脚，径直拂袖而去。就连挺着孕肚的乔红英也被其生生抛下。女人眼含怨毒，横了我一眼，小跑着往前追。我面色木然，心里无波。恰好传旨太监携带一众随行小太监赶到。圣旨到。我跪在地上，头抵冰冷青砖，余光最后看了眼远处的小点。我知道此一别，我和周伯文再无可能。父亲让我去了书房。男人背对着我，素来厚重的嗓音带着几分颤。青姨，我不日会入宫，求陛下收回旨意，到时我们一家回清河。我为天界效力也有记载，这天下人总归会卖我几分薄面。我没有应答，只是久久盯着男人。在我印象里，父亲总是身姿伟岸，好似从不会衰老。可如今他头发白了，身子也单薄了些，宽大的衣袖空落落的。我匍匐在地，泪水打湿了面上妆容。父亲，官场一途，回不了头。您肯退，您的政敌未必肯，我们身后的世家未必肯。天界口含天线，一言九鼎。话已出口，怎可撤回？是女儿不孝，耽误于男女情爱。身为崔氏女，这一切都是我罪有应得。女儿恳请父亲与母亲再生一个崔氏子，待我尽孝。宗族如今敢欺辱我等，全因我们一脉无男子，后继无人。父亲转过身，将我扶起。痴儿，痴儿。脖颈处传来几分冰凉。我这才发现，那张曾经不怒自威的脸，此刻已然泪流满面。一切已成定局。由于3日后便要出嫁，时间有些匆忙。我差春旭与我一同去绣庄采购婚服和霞帔。我们刚登上轿子，外面忽地传来一阵打斗声，紧接着轿门被掀开，几个黑衣人打晕春旭，将其丢了出去，又将我捆绑作一团。其中一个蒙面人摘下黑色纱巾，露出一张恶毒的脸。乔红英用单扣指甲挑起我的下巴。崔青怡，你说如果我们2个同时被绑，周郎会选我还是你？我被绑在一处荒庙中。很快外面就传来了动静声。周伯文孤身一人如约而至。放开他们！黑衣人呵呵冷笑。周小将军，我等敬重你破虏的功绩，我们此行只求财，不伤人。这2个女人，你可以选择一个带走。周伯文眸光紧紧盯着我，薄唇破了皮，嘴角流出鲜血。我选。不等男人说完，乔红英面色哀戚。周郎，你选姐姐，不要选我。我一介孤女，不过是个小小的医者，比不得姐姐千金之躯。今生有幸遇见你，我已知足，
只是可惜了我腹中的胎儿。周伯文全缝渗出血，偏头不敢我的眼。我选红英。乔红英被黑衣人一把推到男人怀中，周伯文眼里浸着湿红，声音仓皇：青姨，我等下就去找人救你。你是相府千金，他们一定不会把你怎样的。如若他们真敢动你，我以金吾卫大将军的名义起誓，定将他们大卸八块。他搀扶乔红英掩面外走，步伐一深一浅。自做出决定后，就未再与我对过视线。女人冲我隐晦一笑，嘴唇无声。崔青姨，我又赢了。待那对痴男怨女走远，我神色平静，眼里空洞异常。这场戏可以结束了吗？领头的黑衣人桀桀怪笑，用刀将我领口挑开。弟兄们，今儿吃荤，我们尝尝京城贵女的滋味。我瞪大眼眸，我可是崔氏女，乔红英竟真敢把事情闹大。这女人真当刑部的基卜斯是摆设不成？无数双手开始撕扯我衣物，我面色惨然，合上双眼，牙齿咬上舌头。我可以死，但父母这辈子的清誉不该毁在我手上。就在命悬一线之际，耳边忽地传来一连串的惨叫声。我睁眼望去，几名虎背蜂腰的神秘人已然将所有人尽数屠戮，止于一个活口。崔小姐，我等护送你回去。领头之人解开我束缚，袒露在外的冷眸漾起一抹柔和。我被护送着回到相府，回头朝后望去，那里伫立着一道身影。他身姿挺拔落拓，轮廓宛如松柏般笔挺刚直。见我看来，头戴帷帽的男人冲我无声合手，转身离开。临行前，我听见有人附在男人耳边说了些什么，我听得不太清晰，只是依稀捕捉到王爷、毒囊、死人、亲王几个字。待所有人离去，我裹紧黑色大袄，心下隐隐有些不安。如今朝堂的形势，我略有所耳闻。前任天子骤然暴毙，只留下一封早已拟好的遗诏。当今圣上被赶鸭子上架，仓促继位，故而在朝中根基不稳，威望不足。而敬亲王燕景作为先帝的同胞手足，早已羽翼丰满，更是暗藏野心。眼下朝堂之上暗流涌动，火药味日渐浓厚，百官多数已各自择主，分立两端。如今尚未明确表态的，只剩下我丞相府与卫将军府两家。我有预感，我只怕已然卷入凶险的皇权斗争中。我刚回府邸不久，周伯文就登门拜访。男人心有余悸，怔怔望着我。青姨，他们可有对你？他话里意犹未尽，眸光落在我手攻杀部位。饶是我早已打定主意放弃周伯文，心下不免还是升起一团火气。周小将军，请自重。身为外男，你可以称我为崔小姐，但不可直呼我名。你不要脸面，身为相府千金，我还是要的。周伯文眉眼痛惜，青姨，不要闹脾气。就算你污了身子，我也依旧会遵守约定，将你纳入我府中。我下意识扫了眼周遭，待发现是相府内，才稍稍松了口气。我拿过茶盏砸在男人脚下。周小将军，我何曾外出过？你可别张嘴就来，相府不欢迎你。管家，送客。周伯文剑眉蹙起，甩开仆人。崔青姨，我顾念情谊，已经给了你台阶，你怎么还是这般蛮横？这天下除了我，谁还肯要你？真是不知所谓。念你刚出险境，我也不和你计较。到时我会遣人送上聘礼，你就待字闺中，等我娶完红英再上门。男人走到门外，面色转柔，看向我。我知你心中有怨，可你现在不也完好无损吗？你这性子总该磨磨。我周家主母得识大体，绝不能如此骄纵。我再也听不下去，厉声开口：来人，将这狂徒乱棍打出去。周伯文面色骤黑，拂袖而走。崔青姨，你真是好样的。经过被劫掠这一查，我也不敢再次外出。我将事情原委同父母说明。父亲神色震怒，狼心狗肺的东西。当初若不是我力保他上位，并且暗自运作了几番，就凭他们周家有名无实的门第，怎么可能在破虏中拔得头筹？父亲几番踱步，忽地看向我。青姨，我们清河崔氏
自古都是稳坐钓鱼台，不去掺杂皇权更替。可如今看来，怕是避无可避。你最近几日且待在家中，为父自会为你讨回公道。很快，无数雪花一样的弹劾奏折堆积如山。若不是时局诡谲，再兼之周伯文名望正盛，只怕其顷刻间便会被连降几级。可尽管如此，男人也忙得焦头烂额。在我即将出嫁这3天，愣是在未出现膈应我。在我出嫁这天，魏将军府差人送来喜帖，我这才知道，周伯文迎娶乔红英的日子，竟是与我同一天。不过这一切都不重要了。我头戴凤冠，身着大红吉服，面遮红盖头，上花轿。在轿门即将落下那刻，我看见父母眼角隐忍的泪水，我眼睛像被烫着，慌忙垂下视线，不敢再看。我怕第二眼我就会再也舍不得。轿子晃晃悠悠地走着，外面的唢呐吹得欢天喜地。不知是不是巧合，我端坐在轿中时，竟意外听到周伯文的声音。不知是哪家不知廉耻的姑娘，竟然为了荣华富贵，上赶着当寡妇，真是可悲。我本能掀起轿帘，眸光恰好与骑着高头大马的男人相交。青姨，男人一把拉住马，面上不屑转为浓浓的惊恐。周伯文很慌，他心里慌乱异常，可是很快他就稳定心神。崔青姨是何等人？相府千金，崔氏长公主，是贵女中的顶流。如这等人物，就算名节有损，也不可能不计到嫁给顾燕青。再说了，青梅竹马10余载，他周伯文最是了解崔青姨的喜好。这个骄傲的女人向来看不上纨绔子弟，而顾燕青更是纨绔中的纨绔。她一定是想太多了，轿中的女人顶多就跟她有相像罢了。男人长舒一口气，忽得有些迫不及待。他决定和乔红英洞房花烛夜后，隔天就去求娶崔青姨。虽然女人有些任性，可他周伯文还是爱她的。2顶轿子擦肩而过，轿帘已然合上。若换作以前，我看见周伯文求娶他人，定会心痛到窒息。可如今，我却一点感觉也无，就像在看一个陌生人。我知道，年少时的情愫，终究死在了男人一次次的抛弃和算计中。轿子停下，有人搀扶我下了轿子。全福夫人笑容满面，新娘挎火盆，日子红红火火。我提起繁复的裙摆，从火苗上方越过，周围人传来一声喝彩。好！全福夫人又唱，新娘跨马鞍，一世保平安。我再次抬脚，稳稳跨过马鞍，正式踏入郡王府内。我被迎着来到堂中，不出所料，迎接我的是雄赳赳的公鸡。李生在旁边高喊：吉时已到，拜堂。流程按部就班地走着。就在喊到夫妻对拜时，门口传来骚动声。我依稀听到周伯文撕心裂肺的喊叫：不能拜，不能拜！青姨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不娶乔红英了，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我面色无波，对着公鸡弯下腰。李成送入洞房。在转身刹那，我瞧见周伯文染血的眸，以及主位上那一声凛冽的呵斥。放肆！这声音很熟悉，像极了那夜端坐在高位上的帝王。我内心震颤，却强装镇定。所有喧哗声被抛到脑后。我穿过几道回廊，最后跨过门槛，来到屋内。大门被合上，我端坐在床沿，脊背一阵发凉。我后知后觉地搜罗有关郡王的记忆，这才想起男人父母早夭，只留他们姐弟2人，除此以外再无其他姻亲。男人的姐姐更是早早地嫁入宫内，成了妃嫔。也就是说，今日主位上的人不是谁，正是当今圣上。如此看来，这位郡王只怕是圣眷颇丰。我心下莫名庆幸，当初父亲若果真服了那位的意思，我们相府的处境必然愈发艰难。今日实在劳顿，我揭下盖头，取下凤冠，就欲卸下。在嫁过来前，我有做过功课。寻常冲洗，新郎一般都会躺在某个房间中，但绝无可能在洞房内。我刚钻入被子，身体莫名一僵，一具滚烫勃发的身躯附在我掌下。
我能感觉一个小鼓包正在一下一下地跳动着。我心神大骇，将红被一把掀开，一张屹立的脸撞入眼帘，眉骨优越，轮廓硬朗，比南风馆的头牌相姑还要艳丽3分。周博文虽然在男子中也算英武不凡，可比之男人却是差远了。我不自觉抚上男人的眉眼，这清俊的模样像极当日破庙内救我的人。我掀开其眼皮，忽地勾唇一笑：郡王殿下，你还想装睡到什么时候？男人睫毛轻颤，睁开幽深的眸，一如破庙初见。崔小姐，眼力不错。我跨坐在男人身上，扯起他领口，手指自他锁骨一路向下。殿下救了我，小女子该如何报答是好？我手指停在男人腹部，指腹陷了下去。顾燕青发出一声闷哼，嗓音阴哑：我知崔小姐心意不在我们可以做假夫妻。等我和陛下扫除亲王一党，我便放你自由。我神色了然，那次将我掳走的匪徒果然是亲王的人。我俯身咬上男人的唇：婚姻大事，岂是儿戏？郡王殿下，你小瞧了这吃人的世道，也小瞧了我崔青怡。我愿意上轿子，自然也做好了所有准备。还是说你不能行人道？我收紧手掌，那东西硬实得紧。我很满意。顾燕青红了眼：崔青怡，你不要后悔。春宵一度，我被折腾的骨头架子险些散掉。顾燕青非比常人，他很猛很凶，且意外的持久。按照族内启蒙嬷嬷的教导，寻常男子第一次一般都快得很，男人有如此表现，倒是出乎我意料。我对此更满意了。至于为什么知道顾燕青是第一次，男人的口技实在生涩至极，咬得我痛得要命。我知道男人想韬光养晦，行房时也默契没有提及男人闻名于外的浮浪名声。毕竟于我而言，顾燕青就算和很多女人有染也无碍。自周博文变心一事，我对男女之情看得尤为淡漠。顾燕青只要气大活好，兼之给我留个种就足矣。天刚亮，有婢女伺候我更衣，我换上衣服，坐上轿子，去了宫内。新婚妻子夜见舅姑是必须的礼仪。我被人引到一处宫殿内，上面早已坐着一个衣着华丽的女人。我垂手低目，躬身行礼：臣顾崔氏拜见娘娘。女人从座上走下，扶住我的手：弟媳，不必如此多礼。女人从怀中取出凤纹玉镯，戴在我手上，眼里热泪盈眶。我兄近年来为了圣上日夜操劳，还恳请弟媳好好待她，总归是我对不住她。我点头应承，给女人敬茶后出了门。刚走出没多久，周博文拦在我身前。男人眼下青黑，头发散乱，不复从前风度翩翩的模样。青怡，你现在就去和顾燕青和离。我知你是因为跟我赌气，才选择嫁给那个纨绔子。以前都是我的不对，我不该寒了你的心，都是乔红英所使的我也不想的。至于那个贱婢，等她生下腹中胎儿，我再将那孩子过继给你后，就将其送走。我没看他，目光落在躲在一旁的孕妇上。周小将军，你夫人知道你今天的行径吗？周博文抓住我的手，含情脉脉。她不过是一介无爹无娘的孤女，我所做决策何须她斟酌？青怡，你信我，若非当初我身中催情药，我根本不会碰她。乔红英红了眼，手中帕子被搅作一团。我望着女人怨毒的眸，猛地抽回了手。周博文，你若和乔红英一直走下去，我还敬重你有情有义。